小赛罗，你这么着急叫我出来，居然是去偷贝利亚的终极战斗仪，你知不知道你在做什么？贝利亚发现你了肯定不会放过你，我可不敢去找贝利亚的麻烦，我好害怕，我们还是别去了吧。你小声点，这里是贝利亚的基地，到处都是怪兽，等会儿怪兽听到声音，我们可就麻烦了。你放心，小迪迦，现在雾很大，只要我们悄悄进去，不惊动贝利亚他们，我们拿到武器就可以顺利逃走了。如果你不敢进去，就在外面帮我看着，等我拿到了武器，我们一起逃走。那你小心点，一旦你被发现了，很容易被抓住的。小朋友们赶紧给小赛罗点亮超多小红心加油吧。小赛罗偷偷溜进了贝利亚的武器库，可看着这么多的终极战斗仪，小赛罗有点不知所措了。怎么回事？贝利亚怎么拥有这么多的终极战斗仪？而且每个战斗仪旁边都有一个怪兽蛋，到底哪个是真的，哪个是假的呀？不管了，既然来都来了，只能随便拿一个了。只要我的动作够快，贝利亚就发现不了我。可小赛罗刚接近终极战斗仪，地上的警报声大响，周围的怪兽兵团发现了小赛罗，贝利亚也随之传送了过来。小赛罗，我这么多把兵器，你怎么偷呀？实话告诉你吧，这些终极战斗仪可都是真的，每一把都是我精心打造。我这个人不喜欢用旧的东西，每战斗一次我就扔掉一把，就跟我每天都喜欢穿不同的衣服一样。贝老黑，你每天不都是这么黑吗？有区别吗？哈哈哈，就算你把这里的武器全都偷走，也没有任何作用，我多的是。自投罗网的小赛罗，今天你走不出这个大门了。糟糕，小赛罗竟然被抓了，我还好没有进去，赶紧去找赛罗叔叔才能救小赛罗。赛罗叔叔不好了，贝利亚将小迪迦抓住了，现在正在贝利亚的武器库里面。贝利亚现在有超级多的武器，实力大大增强，我们该怎么办？小迪迦，你不要担心，只要小伙伴们将足够多的小红心能量借给我，我只要能成功变成无限赛罗形态，到时候贝利亚在我面前都不是对手。来不及带上小迪迦一起，赛罗立刻往贝利亚武器库飞了过去。小赛罗，老实点待着，这次可是你先来欺负我的，还想来偷我武器，就算你爸爸赛罗来了，我今天也绝不会放过你。贝老黑，是你在叫我的名字吗？大白天的竟敢控制我儿子，小心我将你的基地夷为平地。赛兔子，我可没主动招惹你们，这次可是你儿子有错在先，想拿走我的兵器被我发现了，我可没做错什么，我被老黑的地盘可是你们想来就来，想走就走的。贝老黑，我劝你赶紧将我儿子放了，你仔细看看，因为有小伙伴们的小红心能量支持，我已经练成了无限形态。无限形态意味着什么？你比我更清楚。哟，赛罗兄弟，咱有话好好说，我俩关系这么好，刚才的事情可别放在心上。小赛罗你可以随便带走，我贝老黑是个大方的人，这里的东西你想要哪个直接拿走就行。贝利亚这是变好了吗？对我竟然这么大方了。小伙伴们，你们知道贝利亚怎么回事吗？